2种抗生素，一种激素。这个孩子是什么原因导致发烧咳的也不知道，就这样盲目就给孩子用了。那孩子会不会过敏，对不对症，而且他用的药对不对，上来就用这么大剂量冲击疗法，是不建议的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样的情况可能出现很多人群之中啊。我们来医院之后呢，如果说孩子不舒服、老人不舒服，经过检查化验之后，对症用药、合理用药，能口服不积住，能积住不输液，而且呢也没有上用这种大剂量的冲击疗法，多种抗生素联合使用，加个激素，这个用完之后，那以后孩子再有什么毛病，你再用一些普通的一些抗生素，那可能都没有用了。所以一定要给各位家长提个醒，有问题了来医院听医生的。